好，同学们，大家早上好。今天我们要上的一个课就是写作文了。还记得上一次老师教你们写种花的步骤吗？好，那么今天我们写的作文呢，跟上一次写的作文大概是一样的，只是题目不一样罢了，就是折纸船的制作过程。好，这一课呢，你们可以参考课本的38页这一页。OK， 我们看这来写。好，还记得老师有跟你讲过哦，写作文一定要分成3个部分：头、身体还有脚。那么开头就是你的这个第一段了。第一段的时候我们要写介绍，第二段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要写内容了。内容呢，老师之前跟你讲过，一开始要写首先过后呢，你就可以写然后、接着、之后、过后，这4个呢，我们可以随时调来调去，不一定要跟老师的 ，OK？ 好，那么最后一个步骤呢，我们才来放最后，这个就是内容了 ，OK？ 好，那么结尾第3段我们要写感想。好，那么我们看着这个书来写这一篇作文了 ，OK？ 好，那么第一段的时候，我们写介绍，今天谁在哪里教我做什么？你可以写今天美术老师在课室里教我做折纸船的制作过程，或者你可以写今天妈妈在家里，或者姐姐在家里教我折纸船的制作过程。这个是第一段。好，写完了这一段过后呢，我们就写内容了。内容呢，就是完全跟着这一个来写了。那么一开始的时候我讲过，首先我第一个准备正方形纸张，或者你可以在里面加我准备1张正方形的纸张，不一定要完全全部抄的，你可以加一些量词啊、形容词啊，或者别的词语进去。OK， 这个老师鼓励你。好，写完了第一个过后呢，我们就写然后。因为这里有9个图，如果我们每一个图都一个一个写，那么很长。那么呢，你们可以想一想，把2个图加上来写成一句。比如说，然后把第2个图跟第3个图写成一句。然后我向纸张的中间对折逗号，再对折成三角形句号。接着你可以写第4和第5个图了。比如说，我把纸张的2个角向里面折逗号，另一边也向里面折句号。好，那么接下来轮到你自己写了 ，OK？ 第6、第7个图你自己写了，那么到第8个图，它是最后一个步骤来的。第8个图是最后一个步骤，那么我们就写最后你要怎样写了这一个 ，OK？ 那么写完了内容过后，我们就要写第3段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第3段了。OK， 那么第3段是写感想了。那么你可以写我非常开心，或者我非常兴奋，写你的表达词语啊。为什么你开心？因为我成功的折纸船了。或者你可以写因为我成功了折老师教的纸船。那么接下来你可以写回家的时候我决定
教弟弟妹妹用不同颜色的纸折纸船，或者你可以写回家的时候，我决定把我折的纸船分享或者给父母亲看。好，那么今天写的作文，它的目的是要你们学这一个如何利用首先，然后接着，之后，过后，或者再来等等，最后来写这一篇作文的制作过程的作文，或者步骤种花的步骤也是利用这一个来写的。好，那么当你们写这一篇作文的时候，像之前老师教你的，上面写你的名字、班级、编号，然后写题目 1.3， 然后写日期。记得这一篇作文最少要分3段 ，OK？ 好，那么写的时候呢，要写一行空一行。写的时候要字与字之间要空一点，不要写到密密麻麻。好，那么今天老师教的作文就到此为止，谢谢。